头呢是公的，像之前呢都是母的啊。今天呢，咱们又上山找这个文王一支笔回春草。这个山呢是我的老窝子啊，咱们看一下今天能不能找到。走。回春草文王一支笔呢，它属于蛇钩科寄生植物啊，它就长在这样的环境当中了。它寄生在一些植物的根茎上长出来的啊。来，你们看这里呢就有一坨了。你看，像这丛的话就很小了。这个完全不能采啊！你看，再给它长上个1个星期左右就可以了。快看这一丛，这一丛也小啊，也采不了，这个采就可惜了。咱们在这里呢就看到4丛了啊！来，你们看一下，你看这一丛回春草长得太奇特了，它就长在这个石头上啊。这是丛母的回春草，这里还有一丛，这丛呢要小一点。你看这里还有一丛，这个就是公的了啊！你看这里还有。能看到吗？你看，这个真的太漂亮了。你看这个回春草呀，在这个太阳光的照射下，给这个沙里呢又多添了一份色彩啊，这个颜色太鲜艳了。这个的话也要给它多长上一段时间，咱们再来采。这个文王一支笔啊，太神奇了。你看，像这里呢又看到2丛了，一丛是母的。为什么说这丛回春草是母的呢？你看，它上面有很多颗粒啊，而且呢还会开花。里面的话有很多花粉是白色的，像这丛的话就是公的了，公的就没有，这个杆子呢滑溜溜的啊。这里也有2条，这个也小啊。这个沙里的这个文王一支笔啊，我们看到的大部分的话都是这个母的啊，估计呢是这个母的先长。你看要这么长了才可以采。这里呢有一颗天南星，这颗呢就是金刚藤了。有句话怎么说的？有刺金刚藤，无刺土茯苓。你们就认准这个金刚藤是有刺的，这个土茯苓是没有刺的啊。你看像这种小的这个回春草呀，像玉米一样的。这棵呢就是万树竹了。万树竹和这个都花黄金和这个玉竹的分别就是，你看这个万树竹它会分叉生长啊，上面的根茎的话也不大。这个沙里真的很多呀，但是呢我都舍不得采。那你看，像这种呢本来是2条，你把这条采了。这条小的就不会长了，像这2丛呢就完全可以采了。来，咱把它弄出来给你们看一下。哇塞，哇，这是一丛母的啊，你看很漂亮。来，还有这丛，你看，这丛呢长了很多条，1条、2条、3条、4条、5条、6条、7条、8条、9条。哇塞，哇塞，你看上次呢我拍了个视频。很多人看到这个回春草的话，觉得很漂亮啊，就问我能不能种啊？你看，它呢就是通过这根根须吸收营养、传递营养而生长的啦。这个放到花盆里面是种不活的啊。你看，咱们在这里采到这2、3丛，就很漂亮了。有公的文王一支笔啊，你看它的这个旁边一定有母的这个文王一支笔啊，这就是大自然的神奇之处啦。每一种植物的生存方式都完全不一样。你看，就比如说这个华西蝴蝶兰，它呢就是通过这个气生根，你看它附着在这个树上了，它并不需要很多的水分，包括我们平时见到的石斛呀，都是气生根啊。你看它这个根茎呀，坚韧有劲儿，就像个吸盘一样的呀，吸在这个树上。也别看这个华西蝴蝶兰呀，它只有1、2片叶子，它开花是很出众的哟。咱们在这里找到这2条公的回春草的话，你看就很不错了，特别长，你看它这个形状也漂亮呀。这个母的就找到这么大一堆了啊！你看这个今天收获还是不错的啊，还有很多小的没有采。你看像这头呢是公的，像之前呢都是母的啊。像这个把它晒干以后呢，用来泡酒泡水都很好哦。你们想吃吗？吃过吗？